刚才我们早上就去玩水，玩了水过后呢，就来到这一个算是不高的山。Let's go！ 嗨！我像砖这样飞出去，我像砖这样，我是阿 boy， 我是我们只是服装上打扮一下。OK， 好，我们还有爬山哥，我们逃难哥，哥要去爬山，还有我们的羽球哥，羽球哥，这个，还有淡定哥，记得给我红啊，给我到1000 subscriber 我就 OK 了。我也是，我就有被动收入，已经完成我的梦想。对，我的梦想跟组长一样，成为 YouTuber， 144个 subscriber， 改车频道。OK， 好，尴尬了，关了。OK， 下，右边一点啊，对，好字，调字 ，OK， 慢慢下 ，OK， 下。哇，还好我没有驾那个车。哦，这个够力哦，这个位。哎，给力，这样，哎，给力到后面。老哎，这个。哇，爽！天哪！真的是要服务一下。有。叫永隆自己进来会怕吗？有。在那边啊。OK， 我们现在已经到了Kampong Tringus的其中一个小溪，从那一边上来，然后转进来，那帆布可以跟车大。是哦。你们是被隔离的，享用我们的午餐。阿豹，他们那边是被隔离的，这边是群聚的。怎么我感觉到好像放风一样的，漏风，才会有这样的声音。OK， 我们现在已经到了这个 Bong Berata。哇，那辆爽嘞，组长。Defender 啊，忘记排。Defender 傻了。Land Rover， 原本要走路上的，我们就 escape。aircon 很伤，要开窗。OK， 开窗。哦。在那个门那一边呢，原本要爬上去的，最多也是30分钟。但是我们今天呢就 break 掉那个 rules， 我们驾车上，因为我们懒惰上。这个，20都不到哎，你真的不会上啊，那个米德哎，这样，这个真的是邪啊，这个骑脚车可以骑到半死去，是不是？这个 road bike 来啊，平。不难啊，没有，如果 road bike 来，今年你能够上到最高，就已经很 pro 了。哇，这个下就省了，省油啊。哦，白热喂，现在我们这个已经是平行线了嘞，喂。压力喂，有一点压力啊，你。有。喂啊，你看啊，会这样。好，看到了。哦。OK， 原本要花30分钟爬上来的哦，我们今天不用30分钟，大概也是2-3分钟我们就上到这一个 Bong Berata 的顶了，很爽。我们就要走进去看一下，今天算是一日游，带大家来这一个地方。Let's go。哦，如果爬山的话就是这一边爬上来。哇哦 ，OK，
所以我们这样子上来，这一个风景就是蹦普拉达的风景。然后我们刚才从那一边驾车，然后进来这一边走廊，然后就有一个 counter reception， 进门呢就要10块钱，还是5块钱？OK。可以来这边住啊，早上看日出的我最喜。然后就可以看云海啊，看云海又日出这样。难怪他们讲你要有一个高度，你就可以看到。对对对。也可以住上面哈。啊，这个你可以租，你大看比较爽，他们讲。然后又有 barbecue pit， 没啊？没有心情看，老人啊，真的是。上厕所，我也是要上厕所。我们刚才有问了关于价钱啊，全部啊，哦。我个人认为哦，如果有什么聚会呀、要玩这边啊，是非常适合的一个地点哦。对，而且他们说还可以看云海。哦，云海呀！OK， 我们看一下这边的风景。我们从非常大，我们从那一边上来，然后这样走。我还可以用这些 facilities 哦。哇 ，afternoon。cantik. Cantik. Belum lagi naik gunung. Ada lagi ya? Oh, puncak. Tunggu kami ada tinggal sini boleh naik. 所以这些全部屋子，哇，投资也是要好多钱哦。不用担心没有水啊，那水当机。我们现在是上到最高一层的这个 hall， 我们要上来这一边可以这边小便了，有哈？哦，对有哈。OK， 我们现在从那一边这样走上来，走到这边，然后我们转绕过这一边啊。这一边还有一个小 trail， 我们可以上到山顶的。不过今天我们就不要走这么远 ，survey 先，下次一定有机会上到山顶。Let's go。好啦，我们今天的影片呢就分享到这一边了，也是已经回到家了。然后祝大家呢新年蒙恩，新年快乐啦！愿大家呢身体健康最为重要啦。那尤其是在现在新年的期间又不能够出去的情形，在这一边呢就保重自己，保重你的家人。所以接下来影片呢有什么样的活动，我都会尽量的拍给大家看啦。啊，我是知道你要来，我这边听到什么不就知道你要来。有什么要跟大家讲的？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拜拜。Peace。